今天是喜欢你的。123天，从认识你的第一天，我就被你的眼神所征服。那时候我已知道，我已经是你一生的俘虏，今生注定为你沉醉。如果有人问我为什么喜欢你，我觉得我只能如此回答，因为是你，因为是我。最难忘的是你的微笑，当它展开在你的脸上时，我仿佛感到拂过一阵春风，暖融融的，把我的心都融化了。最不舍的是你的眼睛，这世间青山灼灼，星光遥遥，秋雨淅淅，晚风漫漫，却怎样也抵不过你眉目间的星辰。或许我没有太阳般狂热的爱，也没有流水般绵长的情，只知道不断的爱你，竭尽所能的爱你。我爱你一生，我只爱你四天，春天夏天秋天冬天。我爱你一生，我只爱你三天，昨天今天明天。我爱你一生，我只爱你两天，白天黑夜。我爱你一生，我只爱你一天，我呼吸着的每一天。你叫张磊，我就喜欢张磊，你叫张云雷，我就喜欢张云雷。看吧，你叫什么没关系，主要是我喜欢你，对你的爱恋，一年胜一年，对你的眷恋，一生永不变，对你的依赖，早已变习惯，对你的期待，永不说再见，对你可能真的是就只看了你一眼，就已确定了永远。我向来三分钟热度，却唯独你在我心上反复。你有多好，我说不出来，我有多想你，我也说不出来，我只知道爱你，轮回辗转，即使千年无怨，相守红尘，哪怕一生不悔。如果说最奢侈的事，就是我愿用整个青春去爱你。世间万物，满天星辰是你，湖边暖风是你，柳絮飘然是你，道不尽的思念还是你。世界很大，我的眼里都是你；世界很小，我的眼里只有你。世界很妙，让我认识你；世界很糟，没让我拥抱你。世界很精彩，天天看到你；世界很无奈，日日苦念你。世界因为有你而变得如此美丽，生活因为有你而变得如此充实，生命因为有你而变得如此有意义。那些终将会过下去的日子叫做余生，而与你有关的日子才是将来。最想牵的还是你的手，最想念的还是你的笑脸。虽然时间改变了我们的容颜，却始终改变不了我爱你的诺言。我爱你，此生不变。你在哪里，爱就在哪里。如果你决定游荡四方，我就当那个任劳任怨的小丫鬟；如果你决定闯荡世界，我就当那个风里雨里陪你的骑士。在这个善变的世界里，我愿和你看一看永远，许你一世欢颜。若得一人心，终老不相负；若得一人心，白头不相离。愿此间山有木，兮情有意。昨夜星辰恰似你，生无生意，却心有一点灵犀。愿世间春秋与天地，眼中唯有一个你。苦乐悲喜得失中尽致淋漓，终是庄周梦了蝶，竟是恩赐一世节。玲珑公子西九郎，余生不悔伴二爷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